现在带你们去打卡一个00后没吃过，90后浅尝过，80后吃到以后会想起穿开裆裤的日子，70后要是吃到那就更不得了，直接给初恋发微信。这个东西叫猪油拌饭，老板还有做吗？要吃什么？要吃猪油饭呢？还有一份了。啊，一份可以的。有面是吧？上面写的竹升面。竹升面来一个。发菜鸡茸宴是什么？是一种羹。可以也来一个吧。你这就是猪油跟酱油，就是我们那种童年的味道。童年哪有这么多料？那是的，做这个饭呢，现在应该很少人做了哦。全国各地到处都有猪油捞饭，只是说不一样。哇，你这肉加的多。能收到你18块是吧？我也不可能说抠抠搜搜给你一点点。闻着就好香。鸡茸宴就是用鸡肉做成那种，鸡肉是打成蓉的，这白色的是炸发过的猪肉皮。有点惊艳，真的有点惊艳。这碗汤真的绝了，胡椒鸡茸猪皮又香又咸，口感又好。这个汤能喝出老板做菜的用心。这是猪油拌饭，但是跟我们小时候不一样，料多加一点。这第一口必须先给80、70后。这猪油真的是贼香贼香，不是那种像什么菜市场买的，绝对是老板自己熬的。然后他加了这些猪油渣，里面还有香菇、肉末，真的每一口巨香。这是竹升面，加的是韭菜跟豆芽。竹升面就是港剧里做面的师傅拿着一个很大的竹竿，然后在那个面粉上面拼命的压，拼命的压。这种面最好的做法就是用鸭蛋，不是用鸡蛋，那样子吃起来会更有弹性。哇，好正啊！这面真的，味道太合适了。这个是用鸭蛋还是鸡蛋？也有用鸡蛋，也有用鸭蛋，但是传统的话是用鸭蛋。这个是鸡蛋的，我没有自己做的面条，我去买的。哦，这种劲道跟所有的面的劲道是完全不一样的，是那种，因为它有碱性，还有不放水，纯蛋来和面。和面的话呢，它就会比较劲道，而且它会反复的压，会更劲道。我在很多地方吃竹升面，哪怕是在两广，写着竹升面，但是它不一定口感上区别就太大了。你这个就像我很多年前来那个广州时候吃的那种，对，他家里就是用竹子拼命压的。哇，这个真的太正了。这面上面是虾子啊。哦，很浓郁，就炒熟了，就让你尝一下嘛。虾子我什么都没放，它是鲜不腥？腥要经过处理的。折回来之后呢，你要淋酒去蒸。它本来回来是生的，蒸熟之后呢，再放酒去炒干。就网上买的生的，但是还要清洗。它很咸的，因为这是海水虾嘛。说素面还是有点海鲜的味道啊。做生意不能抠抠搜搜的是吧？而且家里下子又花不了多少钱。这个蛋不能，谢谢。没有，我不能拿去明天卖呀。哎呦，那还免费给你。这个我原来是想拿回家吃。哦，不过天天吃我也吃不了那么多。哦，谢谢。不好意思啊。这个不会。这个是葱油溏心蛋。蛋还有说法。哦，这蛋漂亮，看着外表好像煮得很熟了一样，又好像卤过一样。里面你看。其实我们两广这边的话，卤的功夫主要是靠泡。比如说鹅特别大的话，它不一定要卤得很进味，它只有靠什么泡的，然后不失这个肉质的弹性。对，而且溏心蛋呢，煮成溏心蛋之后就泡在葱油里面，不能开火。这还不是最嫩，早上来最嫩，因为它盐类的话会使蛋白质会变硬。像我这样子到处走到处吃，遇到一个用心做吃的人不多，也不算，就是熟能生巧而已。我以前不做这一行。做什么？以前我做私房菜的，疫情的时候对，就倒闭了。看来真正拿手的还在你的脑子里，还不是现在摆在台面上的。这些只是我以前私房菜的主食。哦，汤，这个汤都有这么多学问的。这一味道的话就不一样，味道就不一样了。潮汕人还有广东人啊，煮的汤啊都喜欢放点大地鱼粉。其实大地鱼就是比目鱼，那比目鱼的话，它价格不贵，但是呢，它把比目鱼打上来之后呢，就烤干，烤得很干很脆。打成粉，然后做汤的时候加进去。对，怪不得这碗汤就很鲜。我觉得你用水煮出来的汤的味道都天然味精那个对，代替了味精。对，但比味精要鲜。
对，然后我要加有虾子，那虾子味道也鲜。这紫菜汤真的是门学问。你也别说津津味精不放，但是说可以减少量。对对对，因为你随便买米酱油上面写的，但是它另外名字叫谷氨酸而已。其实谷氨酸就是味精。像你这样研究吃的多少年了？差不多17年吧。所以你一看包装，基本上也知道它的味道了。对啊，你什么时候等环境好了，一定要去开私房菜，然后我再给你来拍一下视频。真的，我觉得太值了。老板吃多少？一共231。哦，谢谢啊。全国美食必吃榜，南宁这家收录。